开始了，冲！哎呦！妈的，亏死了！好亏！他这边换护臂了，这个人呀，你换护臂想换护臂救人，开玩笑一样的，想换护臂救人不可能给你的。
护臂。这样封不到这里好像，不是封到，还可以。封了，然后去杀那边的。老老实实来救人，你们说不定还有机会能拼。你还想换护臂？你们的逗乐整活。哎，被怎么甩了？又甩一点吧。来，平地躲100刀。我看一下啊，这个剩下这个跑哪里去？哦，二楼的爆乌鸦，这二楼的爆乌鸦了，你知道吗？